今天是我们这风筝节，世界风筝节。这地方有个世界风筝公园，很多人来看一下。这地方门票是50块钱，很漂亮。这里边各型各样的风筝都有，很大的风筝。没想到今天这么多人，去看一下。我走你前面。大家好，各位内蒙的可以检票，提前扫出2维码或者准备好纸质的凭证检票。哪去了？能看一下，我们先过去，我们就选那。好的，可以了，进去。看人多不多，人山人海的，从来没见过这么多人。没想到世界风筝节这么多人，世界各地人都来了。看人多不多？这地方环境真好。这个地方我也是第一次来，这是我们县城里边。第43届潍坊国际风筝节。世界风筝公园。没想到这么多人啊！这还有大炮、装甲车，这是把风筝下来这边吧。看看风筝来这玩好不好？我看那边远处全是风筝，那后边就是风筝场了，去看一下。都开始吃冰激凌了，天热了，好多人都穿上短袖了。哇，看风筝多不多？这么多。那边就是风筝放飞场了，五颜六色，各种形状都有。哇，满天都是。不会缠在一起吗？这么多风筝。看这的人多吗？这么多来看放风筝的，前面都是风筝了。到了这个放飞场了，这么多人，看到天上好多风筝，很多人在这里。各型各样的风筝都有，看天上，看人多不多？好多人。看那个风筝，几个风筝线缠在一块了，尾巴那么长，缠在一起了。完了又缠了一个，缠了好几个。坏了，这些风筝全部缠在一起了。这地方还有好多人在露营的，好多人拿着风筝来放，小孩大人的，还有专业团队在那儿放呢。很少能见到这么多人，没想到这么多人。去那边看一下，那边还有好多人呢。走了半天还没走到头呢，太大了。这人都热了，热的在这凉快呢。今天有点热，好多人都穿上短袖了。在抖机里一看这么大，
什么形状都有，还有个驴在那里。这里还有摆渡车，免费坐车。那个一固定。哇，这个风筝大不大？这么大，桶状的。还有一头驴，这还有机器狗。还有金鱼，满天都是。我说有啊，一人一份的，那咋不可能没有啊？为了他那个这个机器狗落下来了，还有足球。红鲤。哇，那边还有好多呢。没风了，飞不动了。今天最大号的还没起来，因为风力不够。最大号的风如果起来的话，就得达到6个左右的风力，现在还不够它起飞的力度。越来越近了，越往这走，风筝越多，人越多，都在放呢。这边风筝比较大。地下还好多没飞起来呢。这边还有一个没飞起来的，可能风太小了，飞不起来了。这才是专业啊！那边还有好多很长的风筝。今天太热了，我穿有点厚了，太热了，人家都穿着短袖了，好多人穿短袖。这是一个风筝装甲车，用风筝冲起来的，这个也可以飞起来，应该什么都可以飞，用这个线给绑着呢，不然的话就被风给刮走了。那几个大的还没飞起来，今天风小，大的飞不起来了。这外国人还有，那外国人长得白不白？很白，很明显，一看就外国人。这还有好多帐篷在这露营的，中午他们就在里边晒边太阳。这都是草坪，这里边也有好多露营的。这个地方世界各地人都在这放呢。这个地方大概是有个500亩地吧，没想到这么大，人山人海，很少能见到这么多人。没想到这个地方这么多人，来的人基本上都是外地的，因为世界风筝节嘛，各个地方人都有。这个大家伙还没飞起来呢，看大不大？看着很小，近距离就很大了。那近距离看一下，大不大？完了啊！真的吗？第一次我放这么高。看这么大，正在放飞呢。
这么大，看线多不多？这么多线拽着，好多线。现在风有点小，这个大的飞不起来。这两边都是卖风筝的。这边有个树荫，还有凉快凉快。今天的20多度，太热了，估计有个25度吧。我今天穿这个薄的毛衣，有点热呢，出了一身汗了。今天一天就晒黑了。这就是绿皮火车，以前的绿皮火车现在没有了，现在全是高铁了。这车很老了。这个风筝节就前2天比较热闹，前2天就是有好多团队在这地方放风筝，再往后的话就是个人自由放飞了，个人带风筝来随便放了。这个地方直接不错。这是进口安检的。这还有好多公安执勤的，维持秩序的。前面都出口了，关了这么长时间，关了2个小时。这摆渡车，上这个车免费坐到停车场。行了，现在开始往回走了。这个地方真的是蛮大的，逛了2个小时，太热了。我穿这么厚，你看出汗了都。他们好多人都是穿着短袖。这里边确实挺好的，挺漂亮的，各种风筝都有。我也是第一次来这个地方，真的是百闻不如一见。